为世界第一大文化输出国的建立，墨西哥在电影产业的存在感一直有无法比拟的优势。今年的威尼斯电影节上，墨西哥队不仅有罗马里、阿方索卡隆的童年往事，还有我们的时光里卡洛斯雷加达斯的写意乡村。电影里卡洛斯雷加达斯展现了一个乡下以饲养斗牛为生的墨西哥家庭，通过对这个家庭的描述，导演抛出了一个对爱的疑问：怎么辨别爱和占有？当欲望来袭之时，主角汪只想把全部的心思都放在妻子 Esther 身上。然而，这真的是爱吗？电影中，女主角觉得自己受到了伤害，她需要自己冷静一下。但是，男主角觉得她要离开，她无法接受，她要为自己所爱的而奋斗。男主角可以忍受他的妻子劈腿，他忍受不了他对他隐瞒。很多年以前他经历过类似的事情，有观众因此认为电影里讲的是情侣之间的权力角逐。影片背景设定在墨西哥一处斗牛养殖场内，一对开放性关系的夫妇情感生活在爱情的拷问下逐渐崩塌。卡洛斯雷加达斯其实在墨西哥和西班牙由于历史的原因，斗牛一直很难禁止。20世纪初，在墨西哥完成革命之后，土地被分配给了人民，但由于那时候没有钱和技术，农民普遍非常贫穷，很多土地都是荒芜的，没有得到好的利用。这种贫穷不只是经济上的，同时也是文化上的。因此，斗牛作为为数不多的娱乐活动，填补了农村人的精神空白。卡洛斯雷加达斯每部电影都有政治层面的表述，这一套是法国人最喜欢的，这是我最不具备政治性的一部电影，但还是有的。我觉得我仍然有讨论，比如斗牛、阶级、乡村社会、社会财富分配等等。